你这快点，真磨叽，记得回来啊！站住，回去，我弄死你！回去干啥？回去！我跟家都出去了。他家飞来你家了吗？回去，滚！我弄死你！什么？要出去收费？咋的？我来。那个老板，你在地上的鱼，如果说没干啥，我就玩玩。那个老板，我跟你说，你这鱼没气了，死翘翘了。那个，你不会卖水给人家吧？所以我想，如果说没干啥，我就玩玩。你这鱼都臭了，照我说，你还是别卖了，都给我吧。这臭鱼没人买的。你看这鱼臭的，臭哈喇子都流出来了。尼玛，吓我一跳，差点让你给送走了，我不管啊！你必须赔我一条鱼，压惊。就这条吧。我都走了啊！队长，下次别吓我了啊！这是我应该的。那个，我开就走了啊！尼玛，我还下脚啊！嘿，终于到手了，现在换条鱼不容易啊！快走，别被这小子发现了。给我笑了！哎呦，你这是吗？闭嘴，老实点，出去吧！放开你做梦！你操子吧！咋地？老子今天要换口味的嘛！你这是吗？我操死你！吓老子一跳！不在这别管闲事啊！兄弟，你看看，来吃我！吃的，来呀，走！这货是谁？你瞅我干啥？哎呦妈呀！这也太丑了吧！瞧这奶开的，我比你好看多了。咋地？不服气？来呀！我告诉你，你是最丑的。咋地？想抓我？来呀！瞅你这怂样，你敢吗？来抓我！拉我过去！你来呀！瞅你这怂样，你敢吗？你真是又丑又怂，咋地？还瞪我？想抓我？来呀！我真是越瞅你越来气。瞅你长得1年前出样，我真想给你一巴掌！来呀，草鱼这样抓我！哎，来呀，有种别跑！来呀，想吃我！来呀，想吃我！我是吃你！又是你草鱼！你别再说了啊！来吃我！小心老实！你长本事了！就看是你大爹！你来吃我！来呀，来吃我！求吃啊！求吃啊！草鱼，你滚！哎，来呀！哎，好，来吃我！这是门啊！这是干啥啊？地上咋这么多水？尼玛，我知道，又想骗我洗澡，我才不洗呢！嘿，我要出去！你干啥？给我回来！放开我！我不洗！我不给你洗澡！真的？我才不信呢！你这个老妞，放我出去！老实点！放我出去！哎呦，我才不信呢！不长的，放松我！真的本来是吃素的！我在这，咋还没打开呢？这不应该啊，这都有缝了这还啥呢？我看这全是在这张开的，我这想我想起来了，还有个推门，这不就打开了吗？小样，还想说我？哎呀，你关我，关啊！切，没用。有人。你干啥啦？差点让你魂都给吓没了！别瞅我知道你又想说你又胖了。哼，我还不知道你的味道，你以为我想当大肚腩啊？没错，谁让你把我喂这么胖的？一起来一起。有人。你个女人就别安好心，别瞅我看着你就烦。我这都算你的了，看我现在走路都费劲。关注叶帅，下期更精彩哦。